非常感谢神的带领，让我们都能够进到会堂里面来敬拜神啊，在安息日里面来享受神所赐的属灵属肉的安息啊，求主纪念，也求主施恩给我们众弟兄姐妹，让我们能够在安息日上来领受神所应许的福分。这一次的专题我们植物会有定了一个题目就是窑匠与泥。在圣经当中都用窑匠与泥来比喻神跟选民之间的关系。窑匠有绝对的主权来制作泥里面成为贵重的器皿或者是卑贱的器皿，这一块泥没有权力来向制造它的窑匠说你为什么这样做。所以从这个比喻里面让我们知道，我们所敬拜的神跟我们之间的关系是他有绝对的主权，因为我们是被造的。虽然是这个样子，但是神的绝对主权是用在神的怜悯、神的恩待、神的荣耀。好像保罗写信给罗马教会的时候，他有提到，他说神要怜悯谁就怜悯谁，要恩待谁就恩待谁，好像窑匠跟泥一样，他要把这个制作出贵重的器皿端看这一块泥他所预备的是什么。也就是说，今天窑匠跟泥的关系，虽然我们的神他有绝对的主权，但是他的主权会用在恩待我们上面，会用在怜悯我们上面。只要我们能够预备好自己，那么我们就是这一位绝对主权的神所恩待的对象，所怜悯的对象。所以我们从这个窑匠与泥当中要来谈跟随主的脚中行。唯有跟随主的脚中行，我们才能够从跟随主当中来领受神的恩待还有神的怜悯。昨天晚上我们有谈到，在主耶稣传福音的时候，有两种情形的人来跟从耶稣。第一种就是主耶稣看到他，并且主动招呼他他也愿意来跟随耶稣。好像彼得、安德烈、雅各、约翰还有利未，他们是属这一种情形的人来跟随耶稣。另外一种是他们听见或是看见或是自己有所体会，知道救主耶稣基督他有能力医病赶鬼，所以当主耶稣离开众人进到旷野或者是来到海边的时候，众人都救了他来，要来跟从耶稣。不是主耶稣主动的，而是他们看见听见自己也有体会的，想要透过跟随耶稣来得到从耶稣而有的平安、而有的恩待、而有的怜悯。所以不管耶稣在旷野也好，或者是耶稣在海边也罢他们都愿意就耶稣而来。那这两种情形在我们今天坐在这里的众弟兄姐妹也大概只有这两种情形。一种是你出生主耶稣就呼召你，因为你就在这耶稣教会的家庭里面出生的那你现在也愿意来跟随耶稣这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另外一种是你长大了，你听到了耶稣的道理你看见教会当中耶稣所行的神迹奇事你也救了他来所以虽然时代不一样，但是跟随耶稣的情形大概相同。我们在座的弟兄姐妹也大概只有这两种情形的人来跟随耶稣，一种是出生就在教会里面，一种是你现在听见
看见自己有体会的，想要来跟随耶稣。所以时代不同，跟随耶稣的状况是一样的。那这么多的人跟随耶稣里面，大概我们可以分析出四种动机不同的来跟随耶稣。第一种是为病得医治，第二种是为吃饼得饱，第三种是好奇想要看，不断来看神迹，第四种呢，为了永生之道。当然我们知道，今天在信仰里面，我们大家都是为了永生之道来信耶稣，为了将来能够承受神所预备的永生国度，来跟随耶稣。但是我们有一些人，他一开始的时候真的是为病得医治，真的是为了吃饼得饱，也真的是为了看神迹好奇，但这都没有关系。我们今天既然要跟随耶稣了，我们就必须要在我们跟随耶稣的这些动机上来成长。我们不能够只是为了病得医治来跟随耶稣，也不能够只是为了吃饼得饱来跟随耶稣，更不是只为了看神迹来跟随耶稣，因为那个都不是跟随耶稣的目的，也不是跟随耶稣的本质，也不是我们今天在信仰里面所应该要追求的目的。我们今天为什么来跟随耶稣？我们跟随耶稣之所以不会离开，一直到跟随耶稣到底，如果我们是把它建立在前面的那三样，很容易就离开耶稣，跟随不下去的。但如果我们能够把我们跟随耶稣的动机是放在为了要追求永生之道，那我们就能够跟彼得还有十二使徒一样，当众人一个一个离开耶稣的时候，主耶稣问这十二门徒说，你们也要离开吗？彼得就说话了，他说，主啊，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归从谁呢？他不会离开的，一直跟随主到底。所以我们虽然是泥，但是我们要从这一位窑匠当中来领受他主权里面的恩待，主权当中的怜悯，主权里面要给我们神的荣耀，那我们就要懂得怎么成为一块被窑匠所做成贵重器皿的泥。当然在我们的信仰的动机上就必须要纯正。我们今天既然来跟随耶稣，成为主耶稣的门徒，那么我们跟随耶稣的唯一动机跟目的，就是为了永生之道。当我们界定了我们自己是为了永生之道来跟随耶稣的时候，我们就能够知道为什么当众人都离开耶稣的时候，十二使徒尤其是彼得说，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归从谁呢？众人离开，他们并不会离开，因为他们很清楚地知道他们跟随耶稣的目的，那当然他们就能够持续不断地来领受神的恩待，来接受神的怜悯，将来能够得到神所要赐给他们的荣耀。那今天我们要来谈的是我们怎么样来跟随耶稣，怎么样来跟随主。我们都知道要为了永生之道来跟随主，但是我们今天更要知道我怎么样来跟随主。我们来看彼得前书的第二章，彼得前书第二章，请看二十一节。彼得前书第二章二十一节，你们蒙召原是为此，因基督也为你们受过苦，给你们留下榜样，叫你们跟随他的脚中行。彼得他很清楚知道他是为了永生之道来跟随耶稣的，所以他能够跟随主到底，但是他更知道怎么来跟随耶稣。在这一节圣经告诉我们说，我们蒙召原是为此，因为基督也为你们受过苦，给你们留下榜样。耶稣所行所为
虽然他受了很多苦，但是耶稣所行的都是为了要给我们留下榜样，让我们来效法的，让我们来跟随的，这个是我们信仰的榜样，也是我们怎么样能够来得到永生之道的路线。所以彼得就勉励当时的信徒说，叫你们跟随他的脚中行。我们怎么来跟随主？彼得说，我们要跟随主的脚中行。什么叫做跟随主的脚中行？简单的来讲，就是主耶稣脚走到哪里，我们一个跟随耶稣的人就必须要走进那里。因为主耶稣所行的都是为了留下榜样给我们的。圣经里面有记载主耶稣到底走到哪里，我们今天跟随耶稣的人，你的脚有没有走到那里？如果你的脚没有走到那里，你说你是一个跟随耶稣的人，你说你是一个为永生之道来跟随主的人，那你所说的恐怕主耶稣有意见。因为我走到哪里你都没有跟我到那里了，你怎么说你是一个跟随主的人呢？也就是说，今天我们是一个要跟随耶稣的人，我们就必须要跟随耶稣到底。耶稣走到哪里，那么我们就必须要跟到那里，这样子我们才是一个名副其实跟随耶稣脚中行的人。那到底主耶稣他走到哪里呢？我们透过今天的安息日聚会来跟大家一起分享，来想一想，我们今天是不是一个跟随主的脚中行的人？我们到底有没有为了永生之道来跟随耶稣？当我们如果能够跟耶稣的脚中所行的都一样，那我想我们才有资格在神面前说，主啊，我是为了永生之道来跟从你的。我们才能够真的在跟从主之后来领受主为我们预备的永生。我们先来看路加福音第二章，路加福音的第二章41到46节，路加福音的第二章41到46节，每年到逾越节，他父母就上耶路撒冷去。当他12岁的时候，他们按着节期的规矩上去，守满了节期。他们回去，孩童耶稣仍旧在耶路撒冷，他父母并不知道，以为他在同行的人中间走了一天的路程，就在亲族和熟识的人中找他，既找不着，就回耶路撒冷去找他。过了3天，就遇见他在殿里坐在教师中间，一面听一面问。路加福音第二章的这一段记载，是圣经当中记载耶稣脚中的第一个地方，也是耶稣12岁的时候，他的父母把耶稣带到耶路撒冷圣殿去守节期。这一段圣经明明记载，他们按着节期的规矩上去，并且守满了。按着节期的规矩上去，并且守满了。耶稣的脚中，圣经记载的第一个地方，就是耶稣的脚走进耶路撒冷的圣殿。怎么走进去的？为什么要走进去？因为他们是按着节期的规矩，按着宗教信仰的规定，按着当时候节期的规定，他们进到了圣殿里面来。进到里面圣殿里面来，不是一下，
而是熟满了节期。我们今天说要跟随耶稣，这个是主耶稣的第一个脚踪。耶稣的第一个脚踪就是走入圣殿，圣殿以我们今天来讲就是教会。我们的脚到底有没有跟耶稣的脚一样？第一所看重的就是圣殿，第一要走进去的就是教会。我们常常把教会的举动或教会的规定把它排列在你的生活当中的最末后、最末端。我把我的事情都解决了，我想要做的事情都做完了，包括我的休闲全部都做完了，其他的时间呢才放在教会当中，才放进去你的信仰里面，才愿意走进到教会里面来。那是在跟随耶稣吗？那是耶稣在跟随你啊。耶稣常常在你的后面拉你说，来吧来吧，到教会里面来吧，而不是主耶稣走在前面，你跟着主耶稣进到教会里面来。一个人重视信仰，一个人愿意要跟随耶稣的脚踪，不是耶稣在后面推你，而是我们要懂得跟随耶稣。不是耶稣在提醒你，而是自己要知道主耶稣他所看重的是什么，那我们才是一个真的在跟随耶稣的人。耶稣的第一个脚踪就是走进敬拜神的地方。我们的脚踪呢，我们有没有把敬拜神这件事情摆在第一位？还是所有的事情 都弄完了，其他的事情其他的时间 我才到教会里面来敬拜神？这是完全不一样的心态。那因为你有不一样的心，当然你的结果、你的信仰、你从神那边所领受的恩典也不一样。耶稣的第一个脚踪，他不是走到哪里，走到他想去的地方，而是他走进圣殿里面来，是按着规矩的。我们的教会有教会的规定规矩，我们礼拜一有唱诗祈祷会，我们的礼拜三有讲道聚会，我们的礼拜五晚上也有讲道聚会。我们教会的教义当中的一项就是安息日，这些都是教会的一个规矩，是要我们能够共同的到教会里面来敬拜神。但是我们看一看，当礼拜一站在讲台上主持唱诗祷告会的同龄望下去的时候，如果你把神学生拿掉，因为神学生不是我们北台中教会的吗？他总有一天会离开的，三年之后他就不在这里了。我们到底有多少人来参加唱诗祷告会？疫情时间不要算它，疫情过后我们好好的来算，到底你有没有被算在当中的一个？这是我们要去思考的。礼拜三也是一样啊，礼拜五还是一样啊。比较好看的数目可能是安息日啦，大家很重视安息日，这是一件好事。但是我们是一个跟随耶稣的人，我们要看重耶稣所看重的，他是按着节期的规矩上来的。他虽然是从天而降的神，道成肉身的主，但是他一样成为人的样式，他也按照这些宗教信仰上的规矩来守这个节期。那我们呢，一个跟随耶稣的人应该也必须要这样子，好像主耶稣一样，来看重耶稣所看重的第一个脚步，进到教会里面来敬拜神。在这段圣经当中，我们再来看46节，
过了三天，就遇见他在殿里坐在教师中间，一面听一面问。主耶稣到圣殿里面来，他是12岁，12岁的小孩子，从乡下的拿撒勒进到城市的耶路撒冷，我想他内心当中应该充满着好奇，尤其是进到圣殿里面来，这么金碧辉煌的圣殿，他应该也非常好奇，想要看这个，想要看那个。他也是一个小孩子，是12岁的小孩子。当他的父母亲离开耶路撒冷的时候，他们对耶稣非常放心，因为耶稣本来就是一个非常乖的小孩，从来不会让父母亲担心的。所以虽然离开的时候他们没有看见耶稣在身旁，他们认为耶稣是一个乖小孩，从来没有让他们担心过，所以他们也不用担心说主耶稣没有跟从在他们的队伍当中。但是走了一天的路程，他们在亲族跟熟识的人中找他，找不到，他们就紧张了，这主耶稣怎么没有跟回来呢？所以他们又折返到耶路撒冷圣殿去找他。当他们折返去的时候，已经过了三天了，结果呢，耶稣并不是好奇这一个圣殿的金碧辉煌，更不是好奇耶路撒冷这个大都会的繁华。耶稣在哪里？耶稣是坐在教师当中，一面听一面问，留下了一个美好的脚踪。他除了进到圣殿里面来敬拜神、守节期、守满了节期以外，他进到圣殿做什么？他是重视圣经的道理，重视神的话，重视真理，所以他就坐在教师当中，一面听一面问。我们今天进到教会里面来，我们除了敬拜神以外，当然我们也需要透过进到会堂里面来参加聚会，来重视圣经的道理，好像主耶稣一样，要坐在教师当中，一面听一面问，要理解圣经的道理，要知道神的话语，要了解神的命令，我们才能够走在这一条信仰的道路上。不然的话，我们都在走自己的路，而不是在走主耶稣要我们走的路。走自己的路跟走耶稣的路，结果绝对不一样。如果一样，就不需要这份信仰了。我们应该要回过头来，既然我们要来敬拜神，我们应该要尊重神的话，我们要了解神到底要我们做什么，到底我们不能够在真理里面来违背什么，这些都是我们应该向主耶稣学习的。主耶稣进到圣殿里面来，是坐在教师当中，一面听一面问，要很清楚的了解知道，到底今天我进到这个信仰里面来，我要来敬拜这位神，我应当怎么来敬拜神，我要怎么做才能够让我们的神喜悦，我要怎么做才不会得罪我所敬拜的这位神，这才是一个信仰负责的态度。所以我们进到教会里面来，我们在信仰当中，有些人已经走了10年，有些人20年，有些人更早50年，甚至有60年的，这么几十年当中，我们进到教会里面来，到底我们所看重的是什么？我们看重的这些，到底我对耶稣的道理、圣经的话语认识了多少？这些都是我们可以去思考的，去了解自己的。当我们了解自己之后，我们才知道我下一步要怎么来走我这一条信仰的道路。有一次我在看这个教会的一个刊物的时候，我看到一个小故事。这个小故事啊，看了之后第一个感觉就是会心的一笑，笑完之后呢，我就笑不出来了。
内心当中有一份苦闷跟心酸。这个故事是这样写着，他说有一次的少年班聚会，老师跟学生都很认真在课堂上。那一次的少年班聚会有一个题目，一个故事，就是耶利哥城倒了。我想耶利哥城倒了的故事我们应该都知道。那这个老师呢，他很认真的在讲故事，学生呢也听得津津有味，大家耳朵都竖起来，哎呦，这个老师很会讲课，很会讲故事。啊，但是当中十几个学生里面有一个小朋友叫小明，啊，却在课堂上在讲故事当中睡着了，啊，趴在这个桌子上睡着了。这个老师就觉得奇怪，为什么小明会在听故事的这个过程当中睡着了呢？他就把小明叫起来，小明，小明，你站起来，为什么老师在讲故事你睡着了？这个小明呢，被老师叫起来很紧张啊，糟糕了，我打瞌睡被老师发现了，老师把我叫起来，哇，他很紧张。那老师看他这么紧张呢，为了要安抚他，就跟他讲说，小明，小明，没有关系，老师问你一个问题，如果你能够回答，你就可以坐下来。哇，当老师跟他这样讲的时候，这个小明更紧张，还要问问题。老师就问他了，小明，你知不知道耶利哥城怎么倒的？这个小明已经很紧张了，就马上回答老师说，老师，耶利哥城哦，不是我弄倒的啦，耶利哥城不是他弄倒的。可见他有没有在听？没有在听啦。哇，这个老师很难过，也很紧张，怎么这么一个故事，从小听到大的故事，问他说耶利哥城怎么倒的，他竟然回答说耶利哥城不是他弄倒的。他这么伟大，还可以把耶利哥城弄倒。后来他想说这件事情相当严重，哦，所以当下课后他的妈妈来接他的时候，老师准备要跟他妈妈讲，哦，那老师看到那个妈妈很高兴，就跑过去了，啊，就跟这个妈妈说，小明的妈妈，我跟你讲哦，今天小明在上课的时候打瞌睡，我叫他起来问一个问题，说耶利哥城怎么倒的，他竟然回答说耶利哥城不是他弄倒的啦。哇，这个时候这个小明的妈妈听了之后很难过，但是啊，没有一下就缓过来跟这个老师讲，老师，老师，我们小明哦是比较调皮啦，但是我们小明哦从小就不会说谎，他都是啊实话实说的，所以他跟你讲说耶利哥城不是他弄倒的，应该就不是他弄倒的啦，老师你再去查一查，到底耶利哥城是谁弄倒的？耶利哥城不是他儿子弄倒的，因为他儿子不会说谎。这个老师荡到谷底了，为什么他的孩子变这样子？他的妈妈也有关系啦，因为他妈妈也不知道耶利哥城怎么倒的，还称赞他的儿子说他儿子是很诚实的。这个老师想说不行，这样的话整个家庭的信仰就完了，他一定要去找他的爸爸谈。有一次宗教教育的访问活动，哦，然后分了几组，他一定要到小明家里面去探望他们，他就去了，小明的爸爸在，他爸爸看到老师很高兴，哎呀，老师啊，你这么有空啊，可以到我们家里面来，来来来，我泡最好的茶给你喝。这个老师怎么喝得下茶呢？啊，但是这个当爸爸的很高兴，因为老师到他家里面来，啊，就泡了上好的茶给他喝。但是这个老师啊，就跟这个爸爸讲，把刚刚我所讲的这个过程跟他爸爸讲。讲完之后，这个爸爸非常生气，就往
泡茶桌里面一拍，啪一声很大声，老师都被他吓到了，然后拍着胸脯说，老师你放心，我一定查清楚到底耶利哥城是不是我儿子弄倒的，我给你一个交代。你说这个家庭的信仰真的像耶利哥城一样倒了？倒了。如果你是小明，你会觉得怎么样？如果你是小明的父母亲，你会觉得怎么样？会会心一笑吗？还是心中苦闷心酸？真理的原则，真理的规模，是我们今天在信仰上最重要的。所以主耶稣第一个脚步进到圣殿里面来，除了守节期的规矩，守满了节期以外，他是坐在教室当中，一面听一面问。这是耶稣的第一个脚踪。我们今天跟随耶稣的脚踪，到底我们所看重的是什么？你的脚想要走的地方，第一个想要去的地方是哪里？如果我们今天是一个跟随耶稣的人，我们第一个脚踪都没有跟得上了，往后耶稣的脚踪我们怎么能够跟得上呢？我们都不重视我们的信仰，都不看重圣经的话语，我们凭什么走在耶稣第一个脚踪以后能够跟得上呢？所以我们为了要能够成为神恩待的对象，神怜悯的对象，为了要成为将来神荣耀永生国度当中的一份子，我们虽然是泥，主权在神，但是我们要跟随他的脚踪。耶稣重视圣殿，重视信仰，我们今天呢，也真的要整理自己的心思意念，好好的来想一想，今天我在我的生命当中，我第一个所看重的是什么？如果你看重信仰，你会重视这里；如果你看重信仰，你会重视神的话。当你重视教会，重视神的话，那么你跟随耶稣的脚踪，第一步你就能够跟得上。我们再来看约翰福音的十二章，约翰福音的十二章，请看第一节。约翰福音的十二章第一节，逾越前六日，耶稣来到伯大尼，就是他叫拉撒路从死里复活之处。这节圣经记载，耶稣的脚踪来到了伯大尼。耶稣在逾越节前六日来到伯大尼这个地方。那第一节下半段有特别记载，就是他叫拉撒路从死里复活的地方。伯大尼的意思就是困苦之家，困苦之家了，用我们的话来讲就是困苦之家。那什么意思呢？过去这里可能不是一个地点，可能是一个荒芜的地方，但是在城里面有很多可怜人，包括长大麻风的西门被赶出城外，他去哪里？没地方去啊。很多可怜的人，他们没有办法住在城里面，当然是住在城外啊。那人是群体的动物，不可能一个人独居，所以那一些从城里面出来的人无处可去，或者是从各个地方来的人无处可走，大家都聚集在一起。聚集在一起的这个地方，很多人经过了就问说，哎，这里怎么有人住啊？这是什么地方啊？困苦之家啦。
困苦的人居住的地方，后来住的人可能越来越多，啊，这个名字叫伯大尼。伯大尼就是困苦之家，可怜的人居住的地方。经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就成了一个地名，叫做伯大尼。主耶稣在世传福音只有三年，大概三年的时间。主耶稣的工作很忙，主耶稣要去的地方很多，主耶稣要解决的问题也很多。在这么忙、时间不够的状态里面，我们如果读四福音书，我们可以很简单的发现，主耶稣在这么忙、这么没有时间的状态里面，他竟然最少有三次走进伯大尼。一次就是路加福音第十章里面所记载的，耶稣走进伯大尼，他在马大、玛利亚、拉撒路家里，马大忙得不得了，玛利亚坐在教师，坐在耶稣跟前听耶稣讲道。好，这第一次。第二次呢，就是拉撒路死了，主耶稣进到伯大尼叫他复活。第三次就是我们刚刚所读的逾越节前六日，耶稣走进伯大尼。伯大尼不是一个繁华的城市，伯大尼不是一个平常的都会，伯大尼这里面住的人都是困苦的人。耶稣他没有看中其他地方，耶稣这么忙碌，竟然有三次走进很多人都不想进去的伯大尼，很多人都看不起的地方，但是耶稣呢，看中他。这就好像主耶稣传福音的时候他所说的，我来不是要选召义人，我来是要选召罪人。康健的用不着医生，有病的才用得着。我们今天在我们的信仰的脚步上，也应该跟主耶稣的脚步是相同的。很多人不愿意走入需要我们去关怀有病痛的人，生活有困苦的人，我们有些人不想走进去了，因为那是伯大尼，困苦之家，我是何等身份啊，我怎么会走进这种困苦之家呢？但是主耶稣是什么身份？他是道成肉身的神啊，他却很愿意、很乐意的走进伯大尼这个困苦之家。每一次走进困苦之家，每一次都能够让困苦之家的困境得到解决，得到恩典，得到平安。我们今天跟随耶稣的人，我们所选择的地方，也应该要是愿意走入需要救恩的地方，愿意走入需要关怀的地方，愿意走入有病痛人的地方，生活困苦的地方，好像现今的伯大尼一样。如果这些地方我们不愿意去，你说你是跟随耶稣的人，那是你在自欺啦。我如果是跟随耶稣，我应该要跟耶稣的脚中一样。耶稣在这么忙碌的一个过程里面，他愿意三次走入困苦之家的伯大尼。我们呢，在教会里面，或者是在这个社会上，有很多弱势的族群，有很多需要我们去关怀的地方。我们如果是一个跟随耶稣脚中的人，我们应该要愿意走入那个地方，我们才能够跟随耶稣到底。主耶稣曾经讲了一个故事，我们看马太福音的25章，马太福音的25章31节以后到46节，这个故事跟永生永行
有绝对性的关系，也就是我们昨天晚上所谈的永生之道有关系。这个故事里面，我们看见了有绵羊的，有山羊的，两种羊都是羊，但是种类不一样。信徒当中都是羊，但是也有绵羊，也有山羊。哪些是山羊，哪些是绵羊？在耶稣的这个故事当中很清楚，能够去关心可以关心的人，不管他是什么样的人，他需要我们关心，他需要我们扶助，他需要我们关怀，我们愿意走到了，不管他是谁，那你是绵羊的，你将来是可以承受永生的。但如果我们不愿意，他明明需要我，但是我不愿意，那你就是什么？你就是山羊，将来呢就要进到永行的。所以神主耶稣的审判很简单，我们说要跟随耶稣脚踪，要走入伯大尼，你可以选择不用走入，那你就跟山羊一样哦。你若选择愿意跟耶稣一样走入，那你就是绵羊啊。哦，我们看一下四十节，王要回答说，我实在告诉你们，这些事你们既坐在我这弟兄中一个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坐在一个弟兄中最小的身上，什么是最小？不是个子最小，也不是年龄最小，是最需要的，最卑微的，可能是最大家所看不起的，最软弱的，就最小的。如果你愿意坐在一个弟兄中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主耶稣我们看不见摸不着，你怎么坐在他身上？我们没有办法坐在耶稣实际耶稣的身上，但是我们怎么样才能够真正坐在耶稣身上？主耶稣讲得很清楚，我们如果坐在一个弟兄中最小的身上，就是坐在耶稣身上。有够简单吧？有够容易吧？这叫做伯大尼。我们跟耶稣如果不愿意走入伯大尼这个困苦之家，那我们跟耶稣就断了，跟不下去了。但我们如果能够跟耶稣的脚踪走入伯大尼，让我们因为进到这个最小弟兄当中的生活当中，生命里面，让他因为有我的关怀，有我的协助，让他重新能够得到力量，从最小的慢慢慢慢成长，那我们就是跟随耶稣的脚踪走入伯大尼。我们在教会里面真的有一些好像现在住在伯大尼的众弟兄姐妹，我们都愿意来跟随耶稣，但是我们有没有愿意跟随耶稣走入伯大尼？这个不是主耶稣帮你决定，这个是我们自己可以决定，我们愿不愿意跟耶稣一样走入伯大尼。那这一种走入伯大尼的那一种过程哦，是有些艰辛，但是结果呢是非常的喜乐，会让我们在我们的信仰生活上感受到这个信仰的价值，这个信仰的美满。我民国86年的时候注目高雄教会，那因为高雄教会也是一个算是老的教会了啊。我有个习惯，就是进到教会里面来会先看两个东西，一个就是信徒名册，一个就是访问名册。我会把信徒名册跟访问名册来做个对照，
到底信徒名册当中的访问名册里面有没有漏掉的。那访问名册跟信徒名册当中有没有多出来的，多出来就是他不是这个教会的信徒，但他现在在这里聚会。如果没有的呢，信徒名册有，访问名册没有，就代表什么？两个情形，一个是这个人可能不在这个地方，可能搬走了，只是会籍留在这里；一种可能是他行踪不明了。他行踪不明，所以呢，在访问名册上就漏掉他了，因为找不到他，就漏掉他。那后来我找，找到一个柜子，柜子里面打开，大概有六七本访问名册，那个信徒名册，我就把它拿起来翻，跟最新的这一本来做个对照。那结果呢，发现到，怎么这个旧的访问名册当中有，但是旧的那个信徒名册当中有，为什么新的信徒名册当中没有？我就把它抄起来。抄起来之后，我就问负责人，我说：“这几个你们认识吗？”他们看一看，想一想，不认识。但是信徒名册里面有啊。怎么不认识呢？我们也不知道啊。那后来我就问，信徒当中一个年纪最大的一个女执事，因为她已经那年已经七十几岁了，也就是说有高雄教会的时候就有她了。然后我去问她，我说：“执事，这个你认识吗？”她看一看哦，她传道我想不起来到底他是谁，我现在不能够了解，那没关系，我拿回去慢慢想。经过一个礼拜来参加早祷会的时候，这陈执事很高兴，哎呀，传道，我想起来了，哇，这个人以前大概50年前常常到我们教会里面聚会不知道为什么不见了。我说不见了，怎么会不见了呢？他们也不知道啊。然后呢，因为太久了，那已经翻了好几个，等了好几次的那个信徒名册，就把它怎么样放在一个找不到的一个地方了，就没了。就这样子呢，50年从来没有到教会里面来，50年，从教会成立不久一直到那个时候。那我就按着这个柱子去找，再怎么找都找不到。不是找不到这个人了，是找不到这一个地址了，这个地址不见了，再怎么找都找不到，地图也找不到，什么都找不到。后来我就去那个派出所，派出所问他说：“这个住址有吗？”他问我说：“你是谁啊？”他怕我是个坏人了，问这个住址是不是要去干什么的，讨债的吗？我跟他讲说：“我是教会的传道啊，就是外面所说的牧师啦，你看我像讨债的吗？”然后他说：“是哦。”他就相信了，他进到那个里面去找，他翻，真的有这个住址，但是呢已经改了，那个路拓宽之后改了，改路名，所以你这个住址已经不存在了，难怪我找不到。后来他就把新的这个住址给我，我们就去找，真的找到了。找到之后跟他按门铃，大概差不多5分钟了，都没有人回复了。我想说可能不在了，改天再来找他。但是旁边邻居有一个人就跟我讲说：“少年呢？”我说：“什么事吗？”哇，这个夫妻已经年纪大了，七十几岁了，动作比较慢了，所以你们要等一下。这样子，所以我们就在那边再等。大概等个1-2分钟之后，真的里面有声音了，就喊了：“谁呀？”我就很高兴的回答说：“教会的人呐。”再来就没有声音了，不理我们了，连门都没有开。我说：“怎么这样子呢？”我只有讲教会的人就不理我们了。
我在那边站了五六分钟，都没有人来开门啊，我在按门铃就没有人理我们了，我很伤心的，很难过的就回家了，回教会。我想说不行啊，既然找到了，五十年没来教会啊，那是这个家是困苦之家，一定要常常来。后来经过一两个礼拜访问了，又去又按门铃，他又在里面讲了，谁呀？我想说上一次讲教会的人，他没来开门，我这次不能讲教会的人。我说我是传道啦，讲传道还是一样啊，不来开门。哇，又灰心又回去了。我说不行，这是困苦之家，还是要去。我第三次又去了，按门铃也是一样，在里面喊谁啊？传道教会都不开门，那怎么要讲什么？又不能讲谎话，不能讲警察吧？也不能讲信徒啊，信徒传道教会都一样啊，他不开门就是不开门啊。我就说你的朋友啦，奇怪，这个朋友怎么这么年轻的？声音这么年轻，他已经七十几岁还朋友嘞，啊！但是跟他这样讲，他反而来开门。一开门，他看到我们四五个嘛，又看到我们的教会的车啊，教会的车在外面嘛，停在前面，看到教会的车，又看到我们四五个，他就知道一定是教会的人，什么朋友骗我们，属灵的朋友不是吗？我们是属灵的朋友，只是五十年没见面的属灵朋友嘛。然后他就看到我们四五个，又看到教会的车，然后他就要把那个铁门拉下来。他还没拉下来，我就跑进去了。他拉下来，我坐在里面。哦，结果他就没有拉下来，看到我跑进去就没拉了。我说：“今天都已经开门了，还让你不让我进来，怎么可以呢？”所以我们四五个就进去了。进去之后，他脸很臭，很凶。你们来干什么？我说：“来看看你呀、啊，有什么好看的？”很凶啊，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很凶，因为我不认识他，也不认识我，为什么那么凶我也不知道，但是很凶啊。后来他看我们没有什么坏意了，就示意我们说坐了，坐、啊、我们就坐下来啊。既然坐下来就一定要有结果出回家了啊，我就一直问他，一直跟他聊啊。然后他就很不高兴的讲了一件事，他说我妈妈在五十一年前过世了，但是哈、哦，从来没有一个教会的人、教会的职务人员到我家来关心，从来没有。到了两个礼拜之后，我妈妈出殡了，都还没有，一直到今天都没有。我听了之后，我想要做解释，我跟他讲说：“哎呀，那个他姓施了哈，施弟兄，那你妈妈过世的时候有没有通知教会？”他说没有，因为以前也没有那么方便，电话也没有。有没有通知教会？他说没有。我说对啊，你都没有通知教会，当然教会的人不知道要来啊。嚯，然后他就站起来骂我：“你，就是这种心态。”你是传道，我说对了，就是有这种心态，所以教会才会软弱。你还替教会辩解，你知不知道我妈妈是谁？我不知道。我妈妈是当时候在教会里面煮饭给所有来教会吃饭的每一个弟兄姐妹的那一个姐妹。我妈妈过世了，没有人煮饭，没有人知道吗？没有人会问吗？我妈妈死了，没有人煮饭，没有人吃饭，没有人可以吃饭，不会问吗？哇，我听了之后心里很难过，心里真的很难过。我还替教会辩解，软弱就是软弱，博大你没有去就是没有去。后来我跟他道歉了，我说啊，对不起，我不知道。我现在知道了，你信仰是有的，我知道，但是因为你的博大你没有人进来，所以你觉得没有被重视，
但是信仰归信仰，被重视归重视，被重视，你应该要回到教会里面来。啊，那这个弟兄师弟兄啊，那个七十几岁了，差不多七十岁左右。后来我们就在那边聊聊聊，啊，越聊越好了。啊，因为他已经把他内心郁闷的五十年的那一种苦闷哦，已经发泄出来。他就讲：“你是传道，我是传道。”我跟你讲，虽然我没有去教会，但是我基本教会的道理清楚，因为我那时候已经二十岁了，我从小就在教会里面了，我二十岁了，有接触教会没有多久就有我们的信仰了，我知道这个道理，所以我虽然对教会有意见，但是我对耶稣没有意见，所以他持守这个道理到现在，我只是没有走进教会，我并没有离开耶稣。我说教会是耶稣基督的身体，如果你没有进到教会里面来，久而久之你会慢慢慢慢失去信心，给魔鬼留地步，那你会离开耶稣，你要回到教会里面来。啊，感谢主了，我就跟他讲说，那这样好不好，你这里离教会比较远，我来载你，要可以吗？他说不用，我要去的话我自己搭计程车去就可以。他也是一个很有钱的人，他不是，他是以前是在养兰花，那时候兰花很贵啊，他是兰花高雄兰花的那个理事长，所以他算是一个有钱人。然后他说我要去的话自己坐计程车去就可以。后来经过一个多月，他自己跟他太太真的坐计程车到教会里面来，从那一天开始他就又进到教会里面来。得到造就最大是谁？信徒满足的喜乐，满足的喜乐，因为我们可以让一个曾经离开教会、对教会失去信心的五十年的一个弟兄、一个家庭，又回到教会里面来。说伯大尼的这个路径啊，是多么的甜美，多么的好。啊，我们一个跟随耶稣的人，我们应该要跟随耶稣的脚踪。进到伯大尼，把那一些真的在困苦之家的所有肉身的弟兄姐妹也好，慕道朋友也好，让他们因为我们跟耶稣的脚踪走进他的家里面来得到平安，来得到喜乐。那他们得平安，他们得喜乐，我们的平安跟喜乐更大，因为我们能够在信仰上得到从神而来的满足。一起唱诗108首。